谁教我用微波炉做菜？显得老王以前很笨。据说这还是贵州人一道省菜，高火来5分钟，热饭的功夫我还蒸了个皮蛋。沾 chance balanceway， 调个不辣的小料汁儿，捡点小葱花。别看其貌不扬，真的很快熟好吃。还学到一个简易版蚝油生菜，蒜油，没有蚝油用生抽替代下。微波炉高火3分钟，看起来跟炒的没啥区别。不爱吃茄子，不爱皮蛋都爱上了，特别是拌饭，又辣又好吃。